欢迎大家嚟到小兴说，我系叶文英。2020年12月，大家都忙紧应付疫情。不过喺呢个月入面，以色列嘅古物管理局防盗部就意外咁收到大批珍贵嘅文物，而文物竟然系同犹太教嘅起义有关。话说喺2020年12月，以色列列夫哈比拉警局嘅探员因为截查一架可疑嘅车辆，而喺车上面揾到大批文物。经过古物管理局的鉴证，这些文物的年份竟然可以追溯至到1900年前。譬如有罗马贵族用的香炉、酒器、碗、图灯和几百个硬币。警方发现这些文物是不法分子在一些古犹太人为了反抗罗马人而开凿的秘道入面找到的。因为当年第二圣殿被毁，犹太人的领袖巴尔科带领着民众起义，相信这批古物就是犹太人在罗马人手上面抢回来的战利品。研究人员认为这批古物非常罕有，因为罗马人的铜器通常都跟他们的宗教有关，所以排他性强的犹太教应该是会将铜器消融变回原材料，而很少会将它们保存。以色列警方因为高度的警觉性而受到赞扬。不过我估这种文物开采的地下活动在当地其实很常见，如果不是古物管理局就不用特登开一个防盗部在这里了。